RT，机器一直在叫，而且荧幕出现蝴蝶及小鸟图案，那是什么东西？不要紧张，一定是被按成儿童模式了。这一集就来教你轻松解决这种情况吧。在使用过程中，不小心按住确认键达5秒钟，机器会切换成儿童模式，荧幕会出现蝴蝶及小鸟图案，会造成高流量笔导管的设定乱掉，机器也会发出警报提醒。因为本院 RT 的机器仅提供成人使用，操作上要小心注意。要切回成人模式也很简单，恢复成人模式只需要按住确认键5秒钟，蝴蝶及小鸟图案消失后，机器便会改回成人模式。医护人员必须确认设定无误后才可以离开哦。